庄玉芳写给妈妈的一封信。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因为曾经中风过，妈妈还没完全痊愈，所以有点自卑。但妈妈别怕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虽然父亲已经离开我们，但我答应你，我会用双倍的爱来孝顺妈妈，让妈妈天天开心。妈，我爱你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